呢？感麻药了，瘫在这床上起不来了，几天了还不起来呀？我起来干啥去啊？赶紧起来走，我带你看明星去。我是演员秦百清，是王云婷，饰演大唐李彩。是耿乐，就是那个最先下线的，虽然不想那么搞。实际上这个造型是导演上的安排，我当然希望自己越帅越好。我认为我还是比较畅快的演完了这个角色。刚看完《大风下》，剧情又紧张又刺激那种的，演员演技特别在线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吓唬谁呢？你他妈是不是戏又犯了？